现在录制的是电脑辅助设计实习第3周的进度。首先要进到我们外槽的资料夹里面，找到这一个后的 B 资料夹，把这个档名改成这边，然后要重新命名。之后就开始打我们的程式，要先检查我们 GitHub 的版本是有在 2.13 以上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这一串取得说子模组的资料之后，要去把这个资料夹跑到 Server Space 资料夹，然后它的 extlib 的 Angle 资料夹里面有一个这个档案，把它拉进来，然后把 Line Number 打开之后，找到第713跟714条，在它前面打上井字号之后，就可以。之后是进行其他继续编译。然后要打一个 mkdir， 后给它一个 build， 之后要复制这一串指令，完成之后再这串指令不能直接打在 libpng 这边，要到 build 里面，然后再打一次这串指令。它完成之后，再接着打上这一串指令。等它跑完之后，它会在我们的资料夹libpng server libpng 里面的 build 里面出现。
它会有一个 libpng 的这个，然后要把它改名成把它改成然后把它改完之后，要把它复制到 Y 槽里面。Y 槽里面的 MSY64这个MINGW64的 LIB 资料夹里面，要把它贴过来，然后贴完成之后，然后再继续回到 Server Space 里面之后，再打一次这个指令。然后重新进到 build 里面之后，然后再重新给它一次这个指令。等它执行完之后，我们给它这个指令。然后就会开始进行 server space 的编译，然后等它全部编译完之后，就会在这边出现一个 server space 的 exe 档，那就等它跑完之后，我们的步骤就到这里结束。